哇，真的非常好听的歌，谢谢。的确，那我们在这里真的是哦，刚才呢这个歌好听，而在现场的视觉上更是一场享受。非常感谢来自拉萨尔艺术学院的学生们呈现如此精彩的作品，谢谢。来，掌声鼓励。那我想要问一下杨宗纬，你是第一次来这里就是做筹款的一个活动吗？对，这样子公益性很有意义的活动是第一次。第一次，那感觉如何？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其实我觉得我今天特别开心。对，怎么说呢？然后因为阔别很久，然后又重新回到新加坡，然后又做第一次在新加坡做这个公益的活动，其实我觉得连我自己都感觉到很幸运、很荣幸这样子。对，是，所以我现在呢也要拜托你帮忙一件事情，现在请你发动所有的歌迷朋友，现在就拿起电话拨打我们的捐款热线。好，好的，请拨打1900-112-8805-8820-8850-8800。谢谢。那接下来呢，当然相信大家对于他的歌声还是意犹未尽的吧，对不对啊？是的，马上要邀请杨宗纬再为我们演唱一首歌曲了。没问题。是的，你要带来的是什么歌曲呢？因为单身的缘故。好，掌声。我也爱你们。那就放肆的尖叫一下吧。因为单身的缘故，日子过得比较素，刚开始有点难度，现在比较知道怎么对付。偶尔我难受的时候，就走进难免的窗户，看看今天世界给我是晴朗还是雾。喜欢独处并不等于遇见你在孤独，我相信那无尽的救赎仍然格外的清楚。如此这般的活着并不意味我再也不贪图，我只是比你忍得住，我忍得住。时间是一趟不停，人生是一条路，我既不是主角也无能决定起伏，至少我能决定怎么进怎么出。迎风起舞，让月光爱抚，我未忘在自己的国度，每个悬崖都看住，每个悬崖都表现彻底，抽离再全部投入。迎风起舞，让月光爱抚，我未忘在的窗户，看看今天世界给我是晴朗还是雾。喜欢独处并不等于遇见你在孤独，我相信那无尽的救赎真的格外的清楚。如此这般的活着并不易，我再也不贪图，我只是比你们都忍得住，我忍得住。时间是一段不停，人生是一条路，我既不是主角也无能决定起伏，至少我能决定怎么进怎么出。迎风起舞，让月光爱抚，我未忘在自己的国度，每个悬崖都看住，每个悬崖都飘入，在这里抽离
我练我的法术，你总是和我一样都过得非常舒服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 夏天回来，夏雨和李子将带来黄梅小调。